下边我把这个三十七式啊，它的规范和它的用法、使用方法介绍一下。因为这三十七式呢，是三十七个式子，但是还有178动。这每一个式子若干个小动作，178动，每一动里边呢，它都有健身作用，还有击击的作用。我先呢把这个每一个式子规范重点的说一下，然后我就说这个为什么要这样规范啊？怎么这样去使用？它有什么样的积极效果？因为它这里边呢，每一个式都有什么积极效果，有什么健身效果，还有什么开支效果？咱们今天主要讲积极。下面我讲，就从不讲预备式，讲起式吧。起式四个动作，比如说一是左脚横移，重心垂直到右腿，鼻子尖对准大指尖，尾骶骨脚后跟。眼睛往前一看，右小指指地，左脚横移，这是两足并立，左脚横移，两足平立，两腕前蓬，两掌下踩，这个起势是这么几个动作。两腕前蓬是要求你呢，是手指先指一下地，然后回够手心，命门向后去，脚往下踩，食指呢回够手心，这样起来的。像在水上漂一个球起来的，不是这么起来的，这是指地，然后想回够手心，背向后移，脚往下踩，这手自然的在水里漂起来，像水上漂球一样。这就是两腕前蓬，两腕前蓬呢，这个额头这个腕关节要高一肩低一耳，心里边有空畅的感觉，有饥饿感，治胃病，这就够了。然后两掌下踩的时候呢，是想手心，食指舒展开了，想手背自然的往下伸抬，不是往下按的。你一想手背，自然往下走。然后呢，想屈齿穴，它就往后拉。这时候身体像坐在水上，像两手浮在水上，这叫蹲身下按。那么这个式子好像是一个起势，实际它有它的积极作用。你比如说唐铁军上来。你好比说他抓着我这手了，他一抓着我这手的话呢，我逃不开了，我想把他打出去怎么办呢？我先指地，然后我外劳宫找他内劳宫，你看啊，我这一指地，你看还松他一下，外劳宫找内劳宫，这就是咱们有时候被人抓手了怎么当就出去了，就不想别的，不要使劲，一使劲就坏，就想手指指一下地，实际把这劲儿化了，然后手心一找，手背一找手心，就是合上了。那么这个下踩，万一这个呢，你比如说没打出去，那踩，你看这就可以打，就可以打。这下踩的时候呢，你说先给他一下，先搜他跟子，然后这样走，你看，这就是下踩的作用啊，不行啊，这就是你看这个，还有这个，比如说这起势也是一样，他比如说我这站着呢，他在这边来推着我这肩了。就你看，我要往这么歪了，我想指地一走，你看，我想这手一指地，少指一指地，我眼睛往前一看，你过来，他推着这劲儿，两手推住了，你看我要倒这劲头啊，我一指地往前一看，你看这，这就出去了，就是瞬间，你要推死了的话，就显然笨了，他瞬间一声一指地，这人就出去了，这个起势里边呢，我说这么，这三个动作的三个积极作用。然后说揽雀尾，揽雀尾是8个动作，我先演示一下，第一是左抱七星，从这开始，左抱七星，重心移向右脚，松左肩对左肘，左肘往前上斜蓬，然后左臂外旋，右手抬起来放在左臂弯处，沉右肩追右肘，这就是左抱七星。右掌打底，前脚踏实。左臂横平于胸前，右掌从这个臂弯滑到脉门，手心要听脉门跳动，夹击往前脚上乐，手腕脚上拍，但是有意念，没有形象，没有外形没有，就这样走，这右掌打击。第三是右掌斜蓬，右掌斜蓬，这不是第三是右抱七星，右抱七星跟刚才是一样的，左掌打击。三是右掌回捋，回捋的时候注意，手往前伸的时候呢，不是想手伸出去，是想指大指指应该是托天，食指指印食指往前伸，
食指指甲盖托天，指甲舌往前伸；中指指甲盖托天，指甲舌往前伸；无名指、小指一块托天，然后指甲舌往前伸。哎，然后前脚踩地往后捋，捋捋捋捋，脚尖要起了不能起来，转腰，转腰转的没缝怎么办呢？想肘和胯放在地上，这个膝盖不能超过脚尖，尽量往后收。哎，然后收腹翘脚，这个治糖尿病，防止糖尿病。收腹翘脚，收腹翘脚，这个手的时候转腰圈棚呢，手不是这样抄起来的啊。到了收腹翘脚，转腰圈棚呢，是左手提，右手往下翻，因为左中左虚，右中右往嘛，这是虚手，他提着左手翻过来，像托着一块豆腐一样。手指到肚脐，意念到哪儿？到气冲。到这之后，然后呢，前脚踏实，后脚着意往前弓，前脚踏实，这是左掌斜棚，右掌斜棚，然后前脚蹬地，右掌后棚，这是第七。食指和小眼角一条直线的时候，把它忘掉，肘找膝。右手大指从右嘴角到左嘴角，就右地仓、左地仓，健脾养胃，能吃能睡，它治脾、开胃的啊，调理脾胃的。然后前脚踏实这个右脚踏实之后呢，背向后移，哎，手像探照灯一样，或者像瓦就抹的墙一样这么抹。哎，这是八个动作。揽雀尾这个八个动作的话呢，每一个动作都有很强的积极含义啊，他们就上来。比如说我这抱七星，这抱七星，抱七星的话呢，它比如说它向我这儿打来了，这里接外接都可以。里接的话呢，那就是说他这手往前一来的时候呢，我这手粘住他，拿这往就粘着这儿，你看是这样走。我这样的话呢，就把这臂竖直了，他这胳膊就失去控，没有不活，没有灵活性了。我要发这么发，哎，我要想拿他的时候往前一走，哎，这个往他往前走的时候，不等他着力，他一出来的时候，我这拿，这一拿就。这腕子就这个肘就关节受伤了，因为这无师太极拳呢，它好像练着像摸鱼睡觉一样是玩上的，实际是每一点地方都含着很强的积极含义。它分点打拿发摔卸，每一个事你别说，我现在他这来之后，你看我要想点他，我这打你，哎，我就点他；我要想打他啊，哎，我就是打就打；我想拿他我就拿。我想发他，我一瞅到耳朵，他走了就，哎，这个是外接法。里接法呢，他一来手之后，你看我就这，哎，这就是从里边接，我根本不接的手，哎，他来了之后，你看，看不上，看，看了没有？在这打，哎，这就走了，哎，说我要想打他，那为什么？你看打他，你看这打，这就打，哎，他这个就是抱七星。里接外接都可以，基本上来说呢，抱七星来说，就是说他这手到这儿来之后，这个点不能动，可以动，这个点是支点，这个力点可以动，支点不能动，不支点不能动。我支点就像咱们杠杆一样，这是杠杆，这是杠杆，你看，如果我这手一动就没用了。这个支点，这个力点的话呢，是一个杠杆，你看他这胳膊这么长。我接着他之后，我拿这使，你看我这杠杆很小，这力臂很小，我这一接到我腿上，你看就很长了，就很长了，你看劲儿很大。这是抱七星。打挤的话呢，也是外边和里边之分。热上来手了之后，我这儿呢，你看这儿打挤，这打挤，我要锁完腿，他就打一跟头；我不锁腿，他也得出去，你看，这不在这儿了吗？你看在这儿走，你看这一来，我哎压你胳膊。你看这个劲儿，我要锁上腿，他这个这打挤打挤夹击往前脚乐，哎，啊，就在这儿呢吗？你看夹击往前脚乐，手往下拍，它有意无形，哎，这就是挤劲儿，哎，如果说我不这样挤行不行？比如说他手奔着我肩这奔着来，你看这就打挤，这打挤，这就打挤，哎。这是里边外边，太极无法，哎，没有法，动就是法，哎，怎么动都可以。他这来了之后，你看我这打，你看还是打他，是吧？棚里挤，棚
左抱七星，右掌拉劫。右抱七星子也是一样的，不说了。右掌回旅啊，他不是右掌拉劫吗？右掌回旅，回旅，比如说好比他抓着我的腕子了，抓着我的腕子的话呢，不要跟他较劲啊，踩着他的腕子，你看右肩找左胯，你看哇，他右肩找左胯，这么一转就把他劲儿化了。但我拿他也可以，我这拿他也行，也可以。我不拿他，就在这儿找一招，是不是？哎，回旅吗？回旅，然后在这儿，在这儿。为什么要这手出去的时候呢？是支气盖一二三四五这么走呢？它这有积极作用。这个打击也是一样，这个积极作用。我不打他，我就是打他。太极拳不是说就是推手，就是化，不是。它里边呢，你看。刚才说还说这个挤，我这起来我可以打到这儿，我可以打到这儿都可以。这回捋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你看这抓住了啊，这一捋往回捋，这捋的话呢，如果说他较劲，我不想捋他了，那我就回去就打这回啊，这就斜棚啊，斜棚，斜棚反踩，斜棚后棚，你看是在这后棚，你看啊，不用使劲，只是。身体往后坐，你看身体往后坐，你看，哎呀，那叫后棚，后棚棚的当中呢，我不想棚住，还打着就回去，回去按上去打。哎，这个里边就是说可以接触，不接触打法，你看，比如他这手来了，那手打来之后，这不就按掌吗？哎，他这啪打我一嘴巴，我不管他就打了。哎，他这手也是，你躲过了，左。拿右手打也是一样，他打来之后我不管他，你看到没有，哎，这不就按上吗？这都可以。这个他就说这个还有这个回捋的时候，他的手为什么要放这儿，抓这儿，为什么要放这儿啊？注意看，可以不翻这腕子，你看把这儿掐，只要把这儿掐住他就完了。哎，他手没法动了，就粘粘碎，粘住这儿他走。哎，我再打怎么打都疼。哎，往后打我都可以。这就是揽雀尾八个动作。下边第三是搂膝要步。搂膝要步呢是六个动作，基本上重复的。他不在这儿，然后左掌下按。左掌下按呢不能够手往外糊了，比如说搂膝要步这么都不成。他的无形要求什么呢？你看眼睛往这么看，收腰收胯收膝这么走，手就像这车的辐条一样这么转着，手不能动啊，它是围着你的腰身子转，转到没缝了，然后沉右肩坠右肘开左步，抬头看，一定要抬头看，然后用无名指穿乐地，无名指穿中指竖，一念到食指，然后掌心外吐，左手八字右手螺旋，是这样打，然后下边都是这样的动作，一共是六个动作。那换一个魏公上来，张魏公，这个是搂膝傲步。哎，什么叫搂膝傲步呢？就是我这步子如果是这样打的顺步，这样是傲步，就是不是在一条线上，用右手打是左脚在前，用左手打右脚在前，是这样。这搂膝傲步的话呢，是它应该是什么呢？对方踢我的时候，那脚踢我的时候，抬腿踢我的时候，我怎么办呢？我躲开了之后呢，我是拿手摁在这儿，他就起不来了。如果他还想往上蹬，停蹬，他自个儿就站不稳了。这样之后呢，他一抬，我一扶在这儿之后呢，我上步这儿打，这儿打，这儿奔他眼睛、鼻子、嘴这么打。这搂膝傲步，他这一抬腿，我就一起来，然后上步打，上步打。这是搂膝要步，右边也是如此。但是搂膝要步啊，有很多的练法实法。比如搂膝要步，比如说我这么一接手啊，他来打我这么一接他，你看了没有？这就也是搂膝要步。你接着点这边，你往这边站。不一定非是这样，你看这么一接手，我这奔这儿去了，你看我这一划了他这儿之后，我这儿搂我的膝盖这儿打，这也是搂膝要步。还有这个搂膝傲步可以像如胆浮沉一样，你比如说他这手往我这推也好打也好，我把它化开，你看
这是楼席，哦不，看看看。哎，如果我锁上腿，那就威力就更大了。我在这儿走，你看，我把这腿锁上。下边讲第四式是这个手挥琵琶，啊，这不是搂膝奥步完了之后吗？手挥琵琶，这四个动作，第一是右掌回捋，右掌回捋是右肩着左胯，右肘着左膝，啊，前脚蹬立，然后右掌回捋，然后左掌前捧，左掌平按。左掌上捧，这么四个动作，啊，这个动作的话呢，比如说这个什么，这个手挥琵琶，手挥琵琶它不有一个回捋吗？这三个的回捋，平按、上捧，这回捋干什么用？对方抓住胳膊，他想把我带起来，带起来的话呢，我又没他劲儿大，有劲儿大太拳也不准使劲儿，就别想着劲儿，把它放松，你看。肘找膝，你看他就不稳了。再肩找胯，你看，他说这脚尖先点地，他就出去了。哎，你要想打他，就是回来就打他。哎，这是一个。再一个呢，他是不是这样手扶琵琶吗？他这个还有一个这个平按，啊，这对方到这儿来之后呢，他有个平按，平按是什么呢？是这个手呢，比如说往下走，这按，然后这按，这不就是拿法吗？这按，然后这儿打，这儿打，哎，这就是一裸，他一绷劲，我还不管他了，我在这压他，哎，一完就压下去，然后往这儿打，你往这儿打，往这儿打的话呢，就是说打他的颈动脉，或打他太阳穴，就这儿打，这儿他急了就这儿打，哎，他这个就是说，像水一样，如水阴沙，他有缝就往这钻，啊，这是手挥琵琶啊。下边是野马分鬃，野马分鬃是四个动作，啊，这不是平按这儿斜捧吗？是吧？野马分鬃是哎，然后是什么呢？是左掌回捋，左掌回捋的是左肩找右胯，左肘找右膝。哎，手到这个膝盖的外侧的时候，右爪往上拖，往外推，然后耳朵找手背。这在上步，然后前脚踏实，左手往上捧，捧在哪儿呢？捧到小食指到耳尖到耳垂这儿，回头看。哎，这是野马分鬃，四个动作都是重复的。这个要求这个，刚才我前面试的也是一样，要这脚步都是轨道式的，咱们行话叫穿字不行，不能这样，哎，这个也不能这样。另外这个两脚之间最宽是羽部，不能超过羽部，最低是最小，不能超过正，不能小于正步啊。这个呢就是说正步羽部有时候掌握不好，每一个动作的时候定势的时候必须重心垂直在一条腿上，后腿能抬而不抬，在前面能抬而不抬，都要做到这一点。这个野马分鬃呢是破打嘴巴的，哎，你再来啊。刚才不是这个，他这边打这边打来了，比如说嘴巴打来了，打来之后呢，这不是这样封他，是怎么办呢？往上拖，行，拖推，这锁他，锁住他。这个入腿这么打的，是这个肩入他的腋窝啊。这打来之后，你看这么走，上步的话，你看上步贴上，这锁住他，这儿打。这关这么打就回头看，把腿锁死了就摔倒，啊，摔倒，那个左式右式都是一样的，就不重复了。